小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谢宗林谢老师。现在开始我们3月2号早上的一段筹码视频哦。那要我们先交代一下这个大盘哦。投票这个是哦，今天盘但表现得不太理想哦。那主要理由就是哦，美国这地方发现了什么？发现了那个不知道感染源的这个病患嘛。所以就美股这地方哦，有可能怎么样？有可能就是它可能会有社区感染。那市场在担心说，如果社区感染的话，到时候跟南韩这个部分一样，就是每天都忽然一下暴增，每天都几百几百这样的话，其实后面就怎么样？后面对这个经济，但就是哦，有更大的这个影响的杀伤力嘛。所以今天主要是在跌这个东西哦。那主要跌这个东西，通常其实这个叫系统性风险，其实没有办法去控制它。其实，在操作上，我只能跟大家说，就是你的资金比率跟风控哦，你自己要控制好，好不好？就是在这种状况之下，通常你不要想说这个地方哦，通常因为现在有这个外在的疫情在，所以呢，所以就是你要有停损的观点，你不要说啊，我是被贬，我你啊，啊，如果说套牢了，我就是不出什么的，好不好？就是短线上有时候它在影，它在震荡的时候，你先出掉，先把钱收回来。股票如果说我掉下来的话，你真的很喜欢它，再把它接回来，你股票在，对不对？然后钱还变多。当然前提是，如果你不要尽量不要用融资融券哦，那个量力而为了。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先看一下标的。朋友，我们刚看了一下，我刚有看了稍微看一下啊。其实我觉得有的股票还好比如像这联军。哦，联军，其实我个人认为这个下礼拜应该是有机会可以再捡回来啊。然后如果在月线这边，朋友在月线这边呢，因为月线在68.56嘛，它如果说有在月线这边，应该是可以捡。因为今天第一个，朋友它头型没有出，它再来怎么样？再来，哇，这个外资买的蛮积极的呢。啊，瑞士信贷还是买的蛮积极，就是这些外资啊，而且投没有，你有没有看到这边有3家外资，对不对？一般来说，外资在开单的时候，这么讲好了，你要判断是真外资还是假外资买的，就是你去看那个外资到底有几家。如果说你只看到一个瑞士信贷啊，比如说都没有这些哦，只有一家瑞士信贷，那就是什么假的啦，也不能说假，就是应该就那就是假的啊。因为如果说真的外资在开单在买股票的时候，他都会开差不多3家。哦，所以你这边看到是不是瑞士信贷、摩根大通、美林？就是所以这是真的外资在买哦，就是你有看到三家外资。如果说只看到瑞士信贷，那个就 hedge fund 的，或者说那个一些那个短线客哦，他们用借外资的户头在那边 choke choke 在那边做短线的。所以如果说你这部分的话，其实我认为像这个，如果说下礼拜有下来的话，当然后面因为疫情的关系哦，疫情的影响哦，你说疫情影响什么什么，马上什么开盘叫市价追，我认为不用，后面不用，因为现在有疫情的影响，今晚美股应该是跌的，所以礼拜一的台股也可能会开低啊。开低的话，如果说我开下来的话，开下来的话最好。当然，如果说了，有没有？它最高是今天最高是747，对不对？如果说这个它又收回去747，这个是要马上买回来哦，因为代表什么？代表超强嘛，这种掉下来马上收回去的话，就代表超强了，就是它这个地方是要往上走的，好不好？所以如果说一张股票下礼拜有掉下来的话，我认为就是，尽管美股落跌哦，下礼拜开低啊，开低其实我认为在应该70块以下啦哦，70块以下其实你就可以怎么样，就可以哦留意一下那个低阶的点。当然，投票我不是叫你全压哈，不是叫你全压，好不好？就是量力哦，可以就是稍微哦留意一下，好不好？我只能说留意一下，因为那个有时候你还是要看盘中的变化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个精彩哦，今天投票一样，投票这种行情谁不跌啊？不过看起来还好尾盘收889，法人没什么卖，法人没什么卖啊，头信没卖啊，外资还买，还100多张。当然他这个地方高档震荡，高档震荡就看就给他震了。反正这个就是我认为就是长线要留观察的股票了。我的看法应该是三位数，应该是有机会三位数了，好不好？因为他下半年那个题材，那个5纳米苹果 APU 的部分其实是算很吸引人的，是很有题材性的了。当然，有没有？其实疫情的关系，你说这个地方怎么的？它马上要涨哦，我干嘛就困难的啦？就是这种，就是在高档震荡不下来的，你就留意它，好不好？当然，如果说你有耐心的话，其实你就买个一张两张什么的留着，我是觉得 OK 了，好不好？然后其他的，我看一下今天的啦，啊，再看今天的，其他的我看一下，然后像这个一样了，好不好？像这种哦，这种是有题材性的哦，题材性的。有题材性的话，一样啊，你留意它这一根可不可以把它被收掉啊？因为它跟那个 NVIDIA 的关系很好，好不好？这只股票跟 NVIDIA 的关系很好，好不好？如果说这一根被收掉的话，代表什么？它就有机会怎么样？好不好？因为它这个均线揪在一起哦，其实没有很远。它如果说被收掉的话，这一根啊，应该这么讲啊，就是你只要等它这一根被收掉，
它就有机会怎么样？它就有机会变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就有机会变这样。所以呢，所以你看这一根啊，这哇，这根还跌停哎，跌停之后再怎么样，再嘣嘣嘣嘣嘣就拉上去了。所以祸福相倚，或者这样讲，祸福相倚啊。当然，在有状况的时候，有状况的时候，我一定要叫你先退场，好不好？就是安全嘛，不然到时候不栽下去不给衰，对不对？就是系统性风险之下，没人知道会怎么样哦。啊，也这个台湾到底会不会群聚效应也不知道。如果台湾有群聚效应的话，有群聚感染的话，说真的，那股市，哎，也不用管股市了啦，你要想办法活下去，这个才是比较实在，好不好？所以像这种就是掉下来，有留意这一根可能会半被收掉，被收掉的话就要赶快买回来，好不好？就这样子。好，我们看今天的，今天两只优群润泰禅，看优群啦，好不好？后面我认为可以看优群的，看优群就可以的啦，画只鸡啦，就看这一只啦，看这只就可以的啦，好不好？这个我认为是。应该这么讲啊，它是有殖利率保护的啦，哦，殖利率保护的其实就是安全的啦。其实法人在买什么，在买就是啊，当然就是它有殖利率保护了，就有成长性，也有殖利率保护。那今天涨停板的部分，其实应该下礼拜如果震荡的话，啊，震荡的话，你敢买的话，就留意这一支就好。你得看几季的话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看还有没有其他的。看今天法人在干嘛？荣成还在荣成，神达、联茂，哇，啊买不起哩，买几波嘛是多头仔。好朋友，这是不是基本面的问题嘛？这怎么基本问题的？基本问题，润泰财哇，这个现形也不错哎，但是我没有听说，好不好？我只有听说优群，我知道有法人在看，哦，所以你看优群就可以哎，但这个现形也不错哎，两只都可以啦，好不好？能激动也塞啦，所以呢，所以那个对，有时候你静下心来哦，它还是有机会在的，股票市场是有机会在的啦，好不好？所以像这个台药，你有没有发觉这没死哎，法人都还在买。买不上去，盘太烂了，好不好？这盘太烂了，我倒。对啊，这边没戏啊，这哪有戏？没戏，好不好？反而都没存，所以这个也可以看啊，好不好？对，还是一样啊，荣成是不是拉上去就掉下来？哇，还是收小涨。对，但这个位阶比较高，所以如果说有整理过后，这应该也不会死吧？怎么会死？这看起来不会死啊。对啊，通常法人有在买，基本上就不会死啊，只是盘太鸟啊，盘太鸟的话，其实就没有基本面的问题啊。投信基本上就是买个趋势跟价值，他认为有价值在趋势对，他就会买了。那投信其实不是主力，真的在拉股票的话，做价其实是主力。所以就是你要有做分，不要说哎，对哦，法人在买，怎么不会动？散户人家也是要出啊，但是这个我相信我没有了，好不好？我相信有那个昨天节目上我就想说这个拉起来，对不对？赚个菜钱就出掉了。好不好？所以，同学们，我们做个结论啊，就是这个系统性风险盘其实没什么好分析的，我也没办法跟你分析，因为疫情的部分，说真的，这个就市场上会恐慌嘛，那会恐慌，因为它关系到生命，好不好？这个不是什么中美贸易战什么，大家谈一谈哦，可能谈一谈什么互个让步什么就 OK 就会涨了，这不是啊，它就一直在扩散，一直在扩散啊。那现在就是美国的问题啊，美国这个地方可能会有那个情绪感染问题，所以呢，所以就是你的风控啊，风险控制这个地方你自己要做好。好不好啊？如果说你下礼拜要做的话，哦，下礼拜要做的话，我个人认为啦，哦，就是有殖利率的保护股票，哦，有殖利率保护的股票，像什么神达啦，对，神达，然后我们刚刚看到的优群，哦，然后润泰财也是今天的，啊，现形也不错，我整理过后拉起来的，这种也不错，对，但是 我不太知道它涨什么，哦，我对它比较不熟悉，哦，优群那个我一大早就有听到法人朋友在那边讲说，哎，这只，对它目前的本益比基本上十倍而已，哦，就是以早上。我们在讲的时候啦，他今年差不多赚六到七块了，目前本益比其实只有十倍而已，其实并不贵，好吧？所以就是可以看的，所以像这个优群你可以看，当然现在盘比较烂，哦，盘比较烂你就不要怎么样，你就是有震荡就去买，你不要开盘哇市价买什么的，对，到时候开很低或是开盘就往下栽倒霉，对，反正就是现在的盘面有现金分点在，就是边做边看，边看边做，那你可以列入口袋名单的就是神达啦、优群啦，然后联军啦，对，联军、联茂也可以啦，好不好？就是那个法人还在，然后那个筹码没有坏的，这也可以啦。然后那个旺系的部分，你等今天这根黑 K 棒收掉，那个要买就去买，好不好？是比较安全的做法啦，好不好？那精彩精彩，高档震荡这个等转强这个地方再要那个一样啦。如果说有开低下来哦，这个价差这个要接再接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分享到这边，祝大家休假愉快，休假超顺利，下周见，拜拜。